将要发表 Windows 10，号称是大突破，把传统电脑左下方的开始键恢复了，也延续了 Win 8的动态砖，还支援手机和平板。不过专家认为，微软希望可以扭转节节败退的市占率，恐怕得要祭出免费升级。我滑我点，微软最新的 Win 10界面曝光，使用的界面看起来很熟悉，但暗藏玄机。Start menu is back.And we've tried hard to balance having a super familiar user experience with delivering terrific new improvements. 左下方怀念的开始键回来了，加上 Win 8的动态砖更新即时资讯。Whenever you're looking for something, you'll get results from your PC, but also from the web. 最特别的就是 Win 10多功处理功能，可以像这样向手机变成一整列可选。像手机、平板，甚至于电脑呢，它都可以做一个相通共融性。好处是呢，你未来在资料整合上呢，其实会很好的转换跟应用。比一比 Win 8点选开始键会出现方块砖，要选功能眼花缭乱，而 Win 10则是找回了 Win 7的功能表，一行一行的排列，看得清楚许多。应该会想要试试看，就是如果可以兼顾使用的习惯，然后它又变得更美观的话。期待 Win 10出现也引发换机潮，像是华硕 eBooks 和宏基的 Chromebooks， 8000元有找，但加上 Win 10系统的价位也让人好奇。价格呢又跟它的 Windows 8当时的卖价是差不多的，这个思维，那我觉得这个就是它一个最大的缺点。因为 Mac 的系统呢，现在都是几乎是免费。市占率节节败退的微软，能不能靠 Win 10扳回一城？未来跟互联网和消费者的创新连结将是关键。东森财经新闻张一华、吴佑树台北报道。